刚才有提到说我给数字之后可以让你去算算比热算融化热，融化热一公克的固体完全融化所需要热量叫做融化热，融化热冰的融化热每公克80卡，最好会背，虽然考试的时候十之八九都会给你，但你最好会背冰的融化热叫做80，一公克的冰完全融化需要吸热80卡，那一公克的水完全变成气体叫做气化热，一公克的物质完全气化所需要量叫做气化热，水的气化热每公克540卡，也是一样，最好会背，虽然考试的时候大部分都会给，但你最好会背冰的融化热水的气化热80卡 OK 好，公式就变成这样，啊 ，m 乘 q，q 只是我代号而已啦，啊，就是质量乘以融化热，一公克要80卡，两公克呢就2×80嘛，这么就3×80嘛，所以 m 乘 q， 啊，就叫做质量乘以融化热，就是我融化所需要吸收的热量。那如果是质量乘以气化热，就是我气化所需要吸收的热量。那注意它的单位，每公克几卡，跟比热不一样。有想起来比热的单位吗？跟比热不一样哦，跟比热不一样。好，就是它的计算的公式就长成这样，很简单。老师 ，OK， 这个是以前就教过的事情，再问一遍。两物相接触，最后必达什么？三个字，三个字。两物相接触，最后必达三五。三十五，最后必达热平衡。你说什么叫做热平衡？什么叫做热平衡？什么叫做热平衡？热平衡是什么东西一样 ？Number one， 一样，一样。热平衡什么一样？很好，热平衡是温度一样。那为什么会热平衡？因为热量会转移。请问你热量怎么转移的？热量转移的方向 ？Number five， 霹雳五号，霹雳五号，热量转移方向怎么转？请坐，很好。热量转移方向从高温流向低温，高温会流向低温。OK。好，最后转移的时候，能量不会平白无故的多出来，不会平白无故的消失，所以我们就有一个关系式，什么关系式？什么关系式？我们就有个关系式，什么关系式 ？Number 找不到哦，25，请坐，放热等于吸热加上散热。怎么算热？这个我跟你讲，因为现在把两个合起来，现在算热方法变成这样 ：H 等于 2s delta T 加上 m 乘以 Q， 分段算。我有一个零度 C 的冰变成20度 C 的水，我们要分段，零度 C 的冰要先变成零度 C 的水。这一段是用来做状态改变的，带什么公式 ？m 乘以 q， 然后从零度 C 的水变成20度 C 的水，这个是有温度变化，带什么公式 ？ms delta T， 所以整个就是两个要加起来，前半段是对那个温度有变化的，后半段是对那个状态有改变的，然后就塞进去那个放热等于吸热加上。散热就对了，然后用这个公式去算的时候，你不要管，你就往那边算。如果你算出来答案变成负三度 C， 比零小，那么答案就是零。答案就是零，为什么？那表示那个冰块，那表示那个冰块没有全部融化，
可是你要以为它全部融化，所以就要让它放热放得更多，才让它全部融化，所以降到零度以下。所以如果答案小于零，答案就多少？零，一样。那答案我算成110度呢？答案就是100，答案就是100。那表示那个水蒸气没有完全凝结，没有放了那么多。那你以为它放了那么多，就要超过100度了。所以如果这个公式再进去算，答案如果小于零，答案就是零；答案如果大于100，答案就是100。一样算，就是我们的计算的想法跟我们前面完全一样，对不对？只是计算的公式多了一个什么？多了一个 N 乘以 Q， 用来处理那个状态改变的时候，就是水结成冰，冰变成水啊，或者是水变水蒸气啊，水蒸气变成水的时候，再处理这一段的问题。OK， 这就是我们的计算方法。